机车族不喜欢立中柱的原因，就是不想要在狭小的空间里面烫到、撞到旁边的机车，或是烫到旁边的排气管。现在为大家示范一般机车立中柱。先为大家介绍改良后的机车中柱，中柱很简单，踢下来以后，往后拉，安全套环搭下去以后，可以让你以后在停车的时候非常顺利又方便。